据浙江省气象台监测，今天下午2点，今年第10号台风麦德姆位于温州东南方向约1240公里的菲律宾以东洋面上，中心附近最大风力12级，7级风圈半径260公里，10级风圈半径100公里。未来，麦德姆将以每小时20到25公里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，强度继续加强，并逐渐向台湾东部沿海靠近，将于22号夜里到23号上午在台湾东部沿海登陆，然后穿过台湾岛向福建中部到浙江南部一带沿海靠近，预计23号到24号将对我省带来较明显的风雨，提醒相关海域的过往船只注意安全，及时回港避风。今天下午4点，温州市已经启动防台风4级应急响应，在平阳、永嘉等地，农民在抢收已经成熟的早稻，应对台风带来的影响。浙江台报道。